欢迎收看云霄大型双标现场。当云霄和别人唱《梁祝》时，当云霄和君君唱《梁祝》时，珍珠桥恩怨了谁笑？我只求今朝拥你入怀抱，红尘客栈风似刀，早雨落树鸣叫。当别人抱君君时，当云霄自己抱君君时，是浪费的诱惑，我唱起了情歌，在渴望的天空，有美丽的夜色。梁子，啊哈，当云霄被别人搂肩膀时，当云霄被君君搂肩膀时，竹林外的酒家传来边关外的声唱。天地的爱恨难容我激动，千万里山河不为我迁就。世间之短，情难相留，这份离愁。当云霄被别人抱时，当云霄和君君抱时，可不可以你把我宠坏，坏到我谁都不爱？就这对我很依赖，就这对我很无赖，对别人不理睬。可不可以你把我宠坏，坏到我谁都不爱？你是我的小宇宙，我要做你的星球。当云霄被别人搂腰时，救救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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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云霄被君君搂腰时，鸟儿绕着原声声诉，三月来百草开，一笑满手问无数，虫鸣哈着欢笑心事书。三月来暖阳拂上斜去，踏青处，陌上花开满路上如土。三月来有归人马，踏浅草声催促，春有几归有日进归途。三月来生情愫，春刚复尽入骨，借缕东风互诉相爱慕。当云霄和君君同场表演时，相思何处可及，笛声也风苍芽。流水空山落下，你的身影如花。悠悠空灵失色，心乱如麻。当君君不在直播间时， 사랑에 속삭이던 네 목소리가 너의 향기가 当君君来直播间时，啊，是陈丽君老师吗？你来啦！节日快乐啊，君！对。就是一般都是我去他的直播间，然后他突然来我这里，就是没有教学。我现在大大方方教学啥？没有教学，腰板挺直的呢。你们都在怪
君君，不怪他，不能怪他。君君带我打王者荣耀，就有那个小火球的那个是王者吧？哎，我都不知道，就扔那个火球的那个游戏的那个人物还是角色叫什么名字？安吉拉叫什么？是叫这个吗？哦啊，对，安琪拉，对我叫，对啊，他很会打的啊，所以他很嘲笑我，你知道吗？他真的，他已经拉我打了无数次，他觉得我只能玩贪吃蛇这种。